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明明世界在变得越来越不稳定，战争、能源、通胀轮番上演，但你手里的资产却并没有像你想象中那样安全，甚至有那么一刻，你开始怀疑，黄金真的还能避险吗？如果你现在正盯着市场，看着油价飙升，通胀抬头，美元震荡，你可能已经陷入一个经典误区。你以为战争一定会推高黄金，但现实往往刚好相反。我问你一个问题，如果战争爆发，石油被封锁，油价从$60一路飙到120美元，甚至更高，你觉得黄金会涨还是跌？绝大多数人的第一反应是涨，但历史一次次告诉我们，第一波黄金反而很可能是下跌的。今天这期内容，我们就把这个很多人没看懂的逻辑彻底拆开讲清楚。你会发现，真正赚钱的人从来不是跟着情绪走，而是看懂资金流动的顺序。如果你正在做投资，尤其是配置黄金、股票，甚至加密资产，这期视频可能会帮你避开一个非常大的坑。先说现在发生的事情，你可以把当前这个局势简单理解为3个关键词：战争、能源、美元。战争带来的第一件事不是避险，而是供给冲击。石油被封锁，运输中断，能源价格暴涨。这一点其实在历史上已经发生过很多次，比如1973年的石油禁运，1978年的伊朗革命，甚至2008年金融危机前后的大宗商品周期。你看到的是战争，但市场看到的是成本上升。当能源价格暴涨的时候，整个经济体系的成本都在被抬高，企业成本上升，运输成本上升，最终传导到消费端，就是通胀。这时候你以为黄金该涨了，对吧？但问题在于，通胀上来之后，央行不会坐着不管，尤其是美联储，它的第一反应一定是控制通胀。怎么控制？加息。一旦市场开始预期加息，甚至提前交易加息路径，就会发生一件事，美元开始走强。而美元一强，黄金就会承压。为什么？因为黄金本质上是无息资产，当利率上升的时候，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在增加，资金会从黄金流向有收益的资产，比如美元资产、国债。这就是为什么在很多战争初期，黄金不但不涨，反而会被抛售。如果你去看数据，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很多大级别危机中，黄金第一波都是跌的。1973年石油危机，黄金先跌 29%， 但15个月后涨了 117%。1978年伊朗革命，黄金先跌 22%， 但短短几个月后暴涨接近 300%。2008年金融危机，黄金从1011跌到681，但之后3年涨到1921。看到没有？规律其实很清晰。第一阶段流动性收紧，黄金被抛售；第二阶段系统压力释放，黄金开始反弹；第三阶段货币放水，黄金进入主升浪，这才是完整的周期。所以问题来了，现在我们处在哪个阶段？如果你把现在的局势带入进去，你会发现我们很可能正处在第一阶段向第二阶段过渡的位置。石油供给受限，通胀上升，市场开始重新定价利率路径，美元走强，黄金承压，但这种状态不会一直持续，因为当通胀持续上升，经济开始出现问题，比如消费下滑，企业利润压缩，失业上升，央行就会面临一个两难局面：继续加息，经济可能崩；不加息，通胀失控。这时候历史上的标准答案是什么？放水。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种被迫的选择。当系统压力达到一定程度，流动性一定会重新释放，而一旦流动性重新进入市场，黄金就会迎来真正的上涨周期。所以真正聪明的投资者不是现在去追黄金，也不是现在去恐慌，而是看懂节奏。这里我想让你暂停一下，想一件事。如果你现在手里有资产，你最怕的是什么？不是波动，而是判断错方向。
如果你在第一阶段把所有资金压在黄金上，你可能会经历一段非常痛苦的回撤。但如果你在第二阶段开始布局，在第三阶段持有，你的收益曲线会完全不一样。这就是顺序的价值。接下来我们讲一个更关键的东西，资产重估的顺序。每一次大级别危机其实都是一次资产重新定价的过程，但这个过程是有先后顺序的。第一波通常是黄金和大宗商品，因为它们直接受供给冲击影响。第二波是美元走弱，大宗商品进一步上涨。第三波是硬资产，比如房地产、土地、矿业资源。第四波才是高风险资产，比如科技股，甚至加密货币。如果你把这个顺序看懂了，你会发现大多数人亏钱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总是在错误的阶段买入错误的资产，比如在第一阶段追高黄金，在第二阶段恐慌割肉，在第三阶段错过机会，在第四阶段追高风险资产。这就是典型的反人性操作。而真正的策略其实很简单，但很难做到。第一，不要过度集中在单一资产，无论是股票、现金还是黄金，任何一种资产在特定阶段都可能表现很差。第二，一定要配置对抗通胀的资产，比如大宗商品、能源、资源类资产，它们在通胀环境中往往是最直接的受益者。第三，分阶段调整，而不是一次性压住。市场不是线性的，它是波动的，你需要根据节奏逐步调整仓位，而不是试图抄底或者逃顶。第四，保持独立思考，这一点特别重要，因为在市场极端波动的时候，情绪会放大一切声音，你会看到各种极端观点，有人说黄金要崩，有人说黄金要飞，但真正决定你收益的不是这些声音，而是你自己的判断。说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帮助，记得点个赞，顺手分享给你身边也在关注市场的朋友，订阅这个频道。我们后面会把整个资产周期拆得更细，包括具体到每一个阶段应该怎么配置、怎么进场、怎么退出。因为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个更关键的问题：2026年这一轮周期和历史到底有多像？你会发现这一轮可能比你想象的更复杂，也更危险，但同时也隐藏着更大的机会。我们刚刚讲到，这一轮周期很可能正在从黄金被压制的第一阶段向系统压力释放的第二阶段过渡。但真正关键的问题是，这一次为什么会比历史更复杂？你先想一个细节，过去几次大周期，无论是1973、1978还是2008，本质上都是单一变量驱动，要么是石油冲击，要么是金融系统崩溃。但现在不一样，这一轮你面对的是3个变量同时叠加，能源冲击、货币紧缩、财政压力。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市场不再是线性反应，而是错位反应。什么意思？就是你看到 A 发生，但市场先反应的是 C， 然后才回到 B。 比如现在很多人看到战争和能源问题，本能去买黄金，但市场第一反应却是美元走强，黄金承压，这就是错位。而这种错位会反复出现，所以如果你还在用过去的经验主义做判断，很容易连续踩错节奏。接下来我们把这一轮的核心逻辑再往深一层拆，先看能源。当石油供应被扰动的时候，最直接的结果是全球美元需求上升。为什么？因为石油是用美元结算的，当价格上涨，各国需要更多美元去购买能源，这会导致什么？全球开始抢美元。这时候你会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哪怕美国本身就是问题源头之一，美元依然在上涨，因为它是结算货币。这就形成一个短期悖论，风险在上升，但美元更强。而美元一强，所有以美元计价的资产都会受到压制，包括黄金。
这就是为什么在很多人最恐慌的时候，黄金反而表现不好。但这个逻辑不会一直成立，因为当美元过强会带来第二个问题，全球流动性被抽干。你可以把美元想象成水，当所有国家都在抽水的时候，其他市场就会缺水，新兴市场开始出现压力，资本外流，资产价格下跌，甚至出现债务危机。这时候风险开始从能源传导到金融，一旦传导到金融系统，事情就变了。因为金融系统一旦出问题，央行的优先级就会发生改变，从控通胀变成救系统。这一步非常关键，因为一旦进入救系统阶段，货币政策一定会转向，你会看到什么？降息、流动性释放，甚至直接的财政刺激。这时候市场的主线就会从美元走强切换到美元走弱，而黄金就会开始它真正的上涨。所以你现在要问的不是黄金会不会涨，而是什么时候开始涨。这里给你一个非常实用的判断框架。当你看到3个信号同时出现的时候，你就要开始高度关注黄金了。第一个信号，经济数据明显转弱，比如消费下滑、企业盈利下降、失业上升。第二个信号，金融市场开始出现压力，比如债券市场波动加剧，信用利差扩大，甚至出现局部违约风险。第三个信号，政策开始转向，比如美联储从加息预期转为暂停甚至降息预期。当这3个信号同时出现，你基本可以判断第二阶段已经启动。而一旦进入第3阶段，也就是流动性全面释放，黄金的上涨就会进入加速。很多人会问，那现在呢？如果你客观来看，现在其实已经出现了一部分信号，但还不完整。这就是为什么市场会反复震荡，因为它还在确认。而在这种阶段，最容易出现的就是假突破、假趋势。你以为要涨了，结果又回调；你以为要跌了，结果又反弹。这就是典型的过渡期行情。在这个阶段，最重要的不是预测，而是控制节奏。说得更直白一点，你不需要现在就 all in 某一个方向，你需要做的是为接下来的趋势提前做好准备。接下来我们把策略讲得更具体一点。如果你现在手里有资产，我建议你做3件事。第一件事，重新审视你的资产配置。很多人的问题不是选错资产，而是配置结构有问题。比如有人 80% 在股票， 20% 在现金，在牛市没问题，但在这种宏观波动期非常危险。你需要做的是让你的组合具备抗波动能力。什么意思？就是不管市场怎么走，你都不会被一波行情直接击穿。第二件事，逐步增加对抗通胀的资产，但注意是逐步，不是一次性，因为现在还在过渡期，波动会很大。你可以分批去布局，比如黄金、能源、资源类资产。第三件事，保留足够的流动性。这一点很多人会忽略，但实际上流动性是你在危机中最重要的武器，因为真正的机会往往出现在市场最恐慌的时候。如果你那时候没有现金，你只能看着别人赚钱，但如果你有流动性，你可以在低位拿到最优质的资产。最后我们讲一个很多人不愿意面对的现实，这一轮周期很可能不会像过去那样快速结束。为什么？因为这次的问题不只是经济问题，还有结构性问题，比如能源结构、全球供应链、地缘政治，这些问题不是靠一次降息就能解决的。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波动会成为常态，你可能会经历多次上涨、回调、再上涨，而每一次波动都会淘汰一批人。只有那些真正理解周期、控制节奏的人才能活到最后。所以你现在最需要做的不是去猜下一根 K 线是涨是跌，而是建立一个完整的框架，知道现在在哪个阶段，接下来可能发生什么，你该怎么应对。当你有了这个框架，
你就不会再被短期波动带节奏，你会变得更冷静、更有耐心，而这才是长期赚钱的关键。如果你看到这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现在的资产配置是在赌一个方向，还是在应对一个周期？这个问题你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我会看，也会挑一些典型的情况，在后面的内容里帮你一一拆解。下一期我们会把资产重估的4个阶段拆到更细，具体讲每一个阶段哪些资产最值得配置，什么时候进，什么时候出，甚至包括仓位比例。因为真正决定你赚不赚钱的，不是你知道多少，而是你在关键时刻做了什么选择。